第一章，我的未婚夫为了一个小绿茶强迫我放弃一场重要比赛。绿茶小白花故作柔弱，哥哥，这样对姐姐不公平吧，然后转身就设计陷害我，搞得我一身污名。韩赫死，这一世我重生归来，笑着抬手，哎，姐姐教你什么叫公平。一巴掌打得他知道什么叫刻骨铭心。一月月，就当是为了我放弃这次绘画比赛吧。几乎是我睁开眼的同时，就听到未婚夫任嘉诚的声音，这对你而言只是多一份荣誉，但对小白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机会，你就让给他吧。什么情况，我不是死了吗？我几乎是拧着眉头去看眼前真是任嘉诚这个人，再看他背后站着一个一脸柔弱的女人，抓着她衣角扮演着楚楚可怜的角色。她叫白桦，是我的大仇人。那女人常年做作，推拒几下好像真的在为我考虑。嘉诚哥，这样对月月姐不好，那是月月姐应得的，我不应该奢求。声音那叫一个甜美，几乎要把任嘉诚的心都捂化了。小白别担心，月月一定会帮你的，他倒是承诺得很快，仿佛确认我一定会答应一样。也是，我上一世确实答应了，不仅答应，还给白桦写了推荐信。就因为这样，我被这一对渣男贱女给生生害死了。但是现在嘛，想让我还给这一对蛇蝎心肠的狗男女机会，那我就是瞎了。余光瞟了一下，不巧正好在我家门口，更不巧的是手实在有点痒，我朝任嘉诚勾了勾手，他就满脸笑容凑过来。月月，啪，足够清脆的一个巴掌落在任嘉诚脸上，当场将他那春心荡漾的脸和白桦难掩窃喜的眼神都敲得稀碎。向月，你干什么？月月姐，你怎么能打嘉诚哥？看看小白花反应的就是快，立马站到我面前，还顺便拦住了任嘉诚，好一副义愤填膺的样子。这个事是因我而起，你再生气也不能打嘉诚哥。他此刻倒是理直气壮，你应该给嘉诚哥道歉，这理直气壮的和上一世抢我作品时真是一模一样。他当时还恬不知耻的狡辩，怪我把作品摆在了他的面前，他只是无意中看到拿走了，然后还当众要求我给他道歉，因为那上面的署名是他的，无耻到了极点。没想到我重活这一世又上演了这恶心的一幕。想到这里，我忍不住勾唇笑了笑，你说的真有道理，然后扬起手也给了他足够响亮的一巴掌。因你而起，那你也别光顾着拱火。那双眼在惊讶后一闪而过的极恨，我看得清清楚楚，现在你们俩都给我滚出去，立刻马上。两只要大门摔得足够快，撞到脸的就是白桦。我听着门外骂骂咧咧的声音，直接联系了小区安保。很快那阵吵闹声被迫消音，而不断打进的电话也被我毫不留情拉黑。终于安静了，我往后一倒，仰躺在沙发上，半晌才吐出一口气。刚回归的不适感早因为这阵吵闹消失，只留下错愕，我确实回来了，有痛觉，有触觉，这不是梦。更重要的是，因为上一世的死亡，我得知了一个秘密，我存活的世界居然只是一本小说，而刚刚被我赶走的白桦则是这本小说的女主角。从小艰苦的女主角因为颇有天赋，被人举荐参与比赛后一路在画坛上展露锋芒，最终爱情事业双丰收，而我则是炮灰，也就是传说中的恶毒女配，不得好死那种。而白桦之所以能参与比赛，是因为我举荐她的也是我。真是回想起来就忍不住给自己一巴掌的程度。上一世因为任嘉诚，我确实给了白桦不少帮助，
究其原因，不过是因为人家成的请求。我当时过于恋爱脑，认为即将和自己结婚的男人不至于害自己，现在看来那时候必然是脑残了。他当时一脸真诚，深情无比地看着我。月月，我平时很少拜托你，但这次例外。小白是我的朋友，你肯定也想帮他对吧？你如果不帮他，他该得多伤心啊，你知道的。我不希望看到他难过，就是因此我放弃了这次邀请赛，转而推荐白桦参与。女主角不负众望，得到胜利果实，还不忘回头来踩我一脚，弄得我满身污名。而任嘉诚对此视而不见，甚至与他合谋，把我推到了地狱的边缘。我还没平复好内心的情绪，手机突然震动了一下，有消息提示声响起。我拿过手机看了眼，陌生消息。向月，你怎么是这么小心眼的女人？事关小白的未来，你也不能帮帮忙吗？居然还打人，这么粗俗。你要是这么吝啬不识大体，我是不可能跟你结婚的。我任嘉诚的女人绝对不能是小肚鸡肠的。我给你时间好好考虑下要不要帮小白。这是最后的通牒，真是自信过分了。我气急反笑，只觉得自己以前确实瞎了眼。你说的对，我粗俗得很，下次再来我换扫把打。还结婚，我惦记你什么？是你几乎用不上的脑子。我飞快敲字。还是你倒舔白桦的嘴脸，那张脸能扭曲成什么样，我几乎可以想象。一蛮恶心的，不说了，本来就没想跟你结婚的。好了，手机只剩 99% 的电，也别聊了，就此永别。回复完这个恶心的男人，我立马拉黑了他这个号码。至于任嘉诚什么反应，不好意思，跟我无关。三改变炮灰生涯第一步，解决任嘉诚。好在这婚自始至终没能结成，这次更是不需要考虑。原本我是打算先跟家里人沟通一下再联系任家，上一世因为我的缘故多少影响到了向家，首当其冲的就是我爸妈和我弟。也不知道我当时死得那么落魄，他们又是如何，书里只说向家潦倒，没有更多的文字去形容。可那几个字就是我仅有的家人剩下的一生，我真的觉得很悲哀。但就在这时候，我弟打来了电话。嗨，小月月，他说我来帮你了。什么？我虽然有了猜测，却不敢说出口。你真是一如既往的笨啊。向景在电话那头嘿嘿一笑，咱爸妈和我刚穿过来了呀，和任家的婚事也已经取消了。姐，这次你不会是一个人了，似有战友就是好。我走路的时候腰板都挺直了。向家客厅一片沉重，直到我妈拍了桌，高，第一个搞白话，敢欺负我们月月，我们必须要他们没有好下场。我觉得这个选择很有道理，擒贼先擒王，搞事先抓女主角。而他目前想要的踏板是即将到来的绘画大赛。在原剧情当中，这个比赛是他唯一的救命稻草，因为采取邀请推荐一换一制度，比赛并不是谁都能参与，以至于能够加入其中的都是圈内已经稍有名气的人。而女主十分需要这个机会，为此她又哭又扮可怜，求任嘉诚来让我帮她，就是这个比赛。上一世他进入其中，凭借所谓的灵气得到赏识，最后决赛又用一张原野上的花得了无数好评。白桦是什么都得到了，什么都抢了，也包括我给他做指导时放在画室的画。半个月后，那幅画被命名为原野上的花，署名白桦。他风光一世的开始，是我被骂意图抢新人画作的开始。网络多可怕呀，我突然一下子多了许多谩骂，以及不知哪来的说我抢画的受害者。我日复一日的
遭受着到近乎摧残式的网暴，那种感觉让我窒息，想哭都哭不出来。这背后要说没有白话的推手，我是不信的。而最后的终结是一辆突然出现的车，飞速地撞向了我。我永远忘不了车窗内任嘉诚猖狂的眼神。重新回到这个时刻，我不会给他们任何机会，他们也要为曾经做过的一切付出代价。我正思考着怎么处理，电话突然响了，看了眼，是赛事组的特邀嘉宾之一明奇向月。他问，你真的要把这次参赛名额送给别人吗？五，这可真是任嘉诚能干得出来的事。我听明奇讲了事情经过，也不由叹为观止。任嘉诚被我打了巴掌还不死心，居然直接去找赛事组，还打着我未婚夫的名义说带我传递消息。他说，你自愿把名额转给白话，所以让他来转达。明奇说，但他给不出书面文件，没办法改动。这时候我确实庆幸大赛组那一堆规定了，虽然之前总觉得很麻烦，但现在真是帮了大忙。谢谢你告诉我这件事，我会处理好的。没关系，希望能尽快看到你的作品。如任嘉诚这种操作实在少见，向井连连叹气说，还好你没有嫁给这种又渣又恶心的家伙，实在倒胃口。我沉默了一下，打开各个社交软件更新了状态，也把跟任家断绝关系几个字写得清清楚楚。至于好奇来问的人，我一概没理会。唯独要退出微博之前，看到一条弹出的转发消息，撒花撒花，姐姐今天的眼神终于也明亮的像星星，谢谢，我也这么觉得。六白话还会再来找我，这我属实没能想到。她穿着个小白裙，低着头，眼眶一红，就要掉眼泪。她以为这可怜模样谁都吃，但我不一样，拜托，她是女主，我是炮灰，明明我更可怜好不好。综上，我能留给她的只有冷眼旁观了。也许是白话总算意识到这样没有效果，他抿了抿嘴，声音软软喊了一句，月月姐。嘉诚哥跟我说直接去找赛事组这件事了，是我不好害你和嘉诚哥闹了矛盾，说的不算诚恳，表情倒好似被我欺负了一样。我实在看不惯他这个模样，首先我要说，这本来就是你的问题，我不会帮你。他听了这句，当即一副摇摇欲坠的模样。月月姐，我知道这让你很为难，但是我笑了，知道我为难还要我做，怎么打算道德绑架？要知道这可是他最擅长的路数了。果然，白话愣了愣，眼中一闪而过的迟疑，我没有这样想，但上一世他确实是这样做的。上一世我一开始也不愿意，毕竟对我而言也是机会，可不仅任嘉诚偏心的劝导一定要我让出，更因为白话哭哭啼啼说自己没有这个机会不行，他们不会在意我放弃一次就会错失多少，毕竟女主的眼泪更金贵，如果无法参与，我可能就再也没有机会了。我那时候心软了，结果是我万劫不复，被他们践踏，被他们抛弃，还要被设计死亡，这种人就不该给他机会了。既然没有，又何必来找我？如今的我已经不会傻到帮助一个会恩将仇报反身回踩的人了。我没有兴趣帮你，也不会帮你。如果你要搬出任嘉诚，不好意思，已经掰了。白话愣了愣，怎么会？你原本随即。他像是反应过来什么一样止住了声，那种小白花一般的神色收起来，露出些微的讶然，这样的表情我还是第一次见到。白话上下打量了我片刻，突然开口，你不是向月本人？七白话说，他所知道的向月爱惨了任嘉诚，而他眼前的我却对任嘉诚毫无感情，甚至说分就分，书上不是这么写的。他说，你到底是谁？
我只想冷笑。如果按照以前常看的故事分析，他也不是原住民，估计是个看过原著的穿越者，好巧不巧当了女主，真是让人羡慕的运气。但女主又如何？我低头看了看手机时间，我当然是相约，不过是重来了一次的炮灰女配。可炮灰也有尊严，而我这次不想做女主的垫脚石了。但是我实在不想在这里跟她多做纠缠，转身要走，没有什么但是，你浪费我时间了，毕竟我和明奇约定了见面，实在没空理她。你不许走，偏偏白话要抓着我手不放。你难道也是穿越的还是重生的？你应该知道我是女主吧，和我合作不好吗？她的表情都快扭曲了，仿佛在抓着一根救命稻草。那当然不好，白桦小姐，我试图抽回自己手但没能成功，白桦抓得太紧，甚至已经有了明显的痛楚，而我的脾气实在没有那么好。首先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其次你这样很没礼貌，我凭什么因为你一句拜托就要把这个机会让给你？你算什么玩意儿？我皱着眉头去拉他手，放开我，他紧紧抓着我不放。可你就应该帮我的，相月，你必须帮我，这是什么道理？不过一个女主的身份就觉得帮忙是理所当然，什么逻辑？我忍不住翻了个白眼，但这样拉扯下去不是办法，显然他不要脸了，压根不在意旁人的目光，我却不能不在意。然而旁边突然伸出一只手，准确握住白桦的手腕。没有听到别人说放开吗？抓握的力度应该不小，白桦当即脸色一变，你是谁？好疼，你先松手。但来人仍旧护在我身前，冷斥白桦放开。白桦终于受不住痛楚，哽咽一声松了手。我望着白桦，白桦，我告诉你，这世上没有什么必须，我不会帮你，人家成也没有办法，滚吧，或者你想去附近警亭协调处理，我都可以。他好似仍不甘心，但受人所制，不得不低头。相月，好，很好，不帮就不帮，我不是只有你一个选择，松手。只给我留个背影的人哼了一声，嫌弃似的丢开手，你可以走了。因为有帮手的缘故，白桦走的心不甘情不愿，他临走弯了我一眼，再没有之前柔弱可怜的模样。我是不怕的，女主毫无背景，如今只有个糊了眼的任嘉诚能帮她，却也不能拿我怎样。然而他一走，身前的好心人就转过身来，姐姐，我没忍住一挑眉，方才声音冷冰冰的人有一张轮廓分明的脸，好看得很。姐姐，你没事吧？他弯了嘴角，满脸乖乖小狗的样子。哇，这个人他会变脸啊！八不只是我，想沉默的也包括明启。但他犹豫了半天，还是指着人给我介绍：“这是明科，我弟弟。”他又指了我：“这是像。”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会变脸的弟弟眼睛亮晶晶，姐姐叫向月。我知道，那种仿佛狂热粉丝见偶像的眼神让我实在有点招架不住。虽然明启以前跟我提过他家里有人很喜欢我，甚至偶尔还会要我在随手乱画的东西加个签名，现在想想估计都是给他这个弟弟。可是明科此人，我看了看他，凑到明启耳边小声问，你弟弟他是东洋大学计算机系的吗？可能没有想到我会知道，明奇当场愣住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重生前看完了原著小说。但这个我是不能说出口的，原本在上一世我是没有遇到明科的，因为把名额让给白桦的缘故，明奇对我避而不见。后来画作的事一出，他想帮我却敌不过那些流言，自然也不会有这样坐在一起相互介绍的机会。明科此人
在原著后期有着不输男主角的登场频率，但他格外讨厌女主，偏偏这个态度使得女主一度对他穷追不舍，那可是连女主都求而不得的高冷男神啊。想到这里，我不由自主地看向一旁围观我和明奇说悄悄话的明克，或许是对上目光的缘故，他当即双眼亮晶晶坐直了，像极了一只期待被点名夸奖的小狗，甚至都能幻视他摇个不停的尾巴。应该是同名同姓吧，我想。酒虽然场面蛮尴尬的，然而他毕竟帮了我一个忙，又是明奇的弟弟。最终面对那种小狗水汪汪的可怜攻势时，我还是败退一步。之前谢谢你了，要加个微信吗？话一出口我就后悔了，明奇几乎是满脸写着不要纵然他几个字，可明科是半点不给机会，当即握着手机就凑过来。可以吗姐姐？我当然只能点开二维码给他扫。明科垂着眼看了看屏幕，又看了看我，姐姐。他举了手机给我看，要给姐姐多少钱才能加。瞟到上面的付款界面，我是真尴尬到手足无措。我开错界面了，稍等。哈，明科笑得很轻，像根轻飘飘的羽毛，挠着我耳朵微微发痒。这次没有开错界面。我飞快通过好友，顶着明奇欲言又止的眼神和明科心满意足又要说些什么的表情，狼狈转身。我先走了。好吧，姐姐再见。那一口一句的姐姐听得我更腿软了。直到晚上睡前，我端着热牛奶回房间，手机突然亮了，我看了眼消息，是新家的明科。姐姐晚安，还附带一个小狗困觉的表情包。我顿了顿，没忍住笑出声，回了他一句晚安。算了，就算他不是女主的白月光，那谁又能拒绝小狗呢？实让我没有想到的是，白话居然还是出现在参赛名单当中，而我的画室又有人来造访了，任嘉诚。这个人我实在恶心得很，但他进来的实在太快。月月，虽然我们不是未婚夫妻了，但能不能帮个忙？他这个脸皮我实在是叹为观止。要知道前些时候向家和任家不只是取消了婚约，甚至是直接断交的。毕竟在上一世，任家可是明里暗里踩向家好多次，我的死亡也是因为他，而他来的又确实是原著中的剧情点。上一世这时候我把名额让给了白桦，送他去参赛，而白桦迟迟无法动笔，任嘉诚就来拜托我帮忙。一开始说的是指导和帮助，我信了，结果就是我的画被偷，还冠上白桦的名字，最后不仅被他倒打一耙毁了名声，还死在车轮下。虽然至今我也不知道女主在背后推波助澜了多少，但他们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可能是看我一直没有说话，任嘉诚就忍不住开口了。是这样的，小白他不是遇到好心人让他参加比赛吗？但是他好像总缺些灵感，你能不能帮他一下？灵感从来不是人给的，但是别人的话是可以拿的。本来我想这么嘲讽他，想想又忍住了。爱偷别人东西是吧？那就偷去好了。我冷笑一声，行啊，我就看在你的面子上帮他一次。但这一局白话要是敢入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十一任嘉诚欢天喜地走了。换来的是白话接下来天天往画室跑。月月姐，谢谢你愿意帮我。小白花又笑得一脸无害，好像之前拦阻我的不是他一样，即便是看在嘉诚哥的面子上，也是帮了我很多。我不至于此，这才是开局。他怎么就这么急着感谢我了？后面有的是他感谢的时候。但对于我同意白话来画室，我身边朋友倒是炸开锅了。特别是回到家时，向景直接拉着我坐到沙发边上，和爸妈一起把我给围了。我申请先坦白，
我妈端坐单人席，坦白从宽。你们还记得之前大赛那个画作的事情吗？我环视一圈，白画那张画确实是我画的，但我没有署名，因为画室是我的私人画室，我也没有安装监控，就这样给了白画可乘之机。可如果这次我有证据呢？如果能提前证明画是我的，不止这样。我笑了笑，我现在只期待他真的想拿我的画，一幅他写了署名也不属于他的画。十二姐姐，你在准备比赛的画吗？一则消息弹出，我也刚好拍下最新的进度，看到明珂带着小狗冒头的表情包出现，我不禁莞尔。自从加上好友后，每天都会收到明珂的早晚问好，除此之外他也总会分享一些有意思的东西给我，偶尔也会问我的喜好兴趣，问我做些什么。我知道他那点遮不住的小心思，也乐得不戳破。是要看他吗？真的可以吗？他回得很快，只五个字也能看出他的期待。当然可以，但不可以给别人看到哦。给别人看到也行，我不介意，但是明珂一口应下，我也不能多说什么。刚拍下的图发给他之后，不出意外得了一张新的小狗表情。是猩猩眼摇尾巴的小狗，我就逗他，你怎么这么多小狗表情包啊？因为想讨姐姐喜欢。哎，真是个直白的小男孩，心情大好。我转身动了动电脑，屏幕亮了起来，露出其中单独的一个窗口，监控镜头下夜里的画室孤零零地立着一个画架，有窗外的月光投入，落在地上像极了张牙舞爪的网，真好看啊。我想等到收网的那一天一定会更好看的。十三完成的画静静放置在画架上，白画偷看几眼之后终于开口，这是你画的吗？月月姐。是啊，我假装漫不经心地翻着书，实则在借着镜子看他，一直没想好画的名字，所以还没署名。你有什么建议吗？在我那句没有署名脱口而出时，白画的眼中不加掩饰地流露出一丝贪婪和算计来。我也没有嘛，他轻声说，离比赛还早，月月姐可以再想想的。我说也是，反正已经画好，只差写名字的事，一字一句与上一世不差分毫。他的提问也是，我的回答也是，而他贪婪的眼神，我只这一次才注意到，我实在没忍住，对着墙角几乎不会被注意到的微型摄像头笑了笑。你自己的话有想法了吗？白话也笑了起来。有一些了，十四如我所想，在我借过几天不去画室之后，那幅画不见了，连同白画也宣称好些天没有去画室。月月姐不在，我去了也没用。她睁着一双无辜的眼。所以这几天我都在晨星画室那边。晨星画室？我不禁挑眉，这个地方其实应该再往后一些再出现的，可能是我的拒绝导致故事变动，以至于另一个人提前出现了，这个故事的男主角。沉默，一个彻彻底底的商人大老板，而他是女主能一路走下去最大的庇护伞。嘉诚哥也知道的，他有来看过我。是了，也是出了名的有正式之风，不介意女主为别人折腾。换而言之，就是女主其实没有那么重要，比之所谓的喜爱。沉默在原文当中更看重女主的能力，而在这之前他还要求诚信二字，如今白话要是打算弄虚作假，那这棵背后的大树还会有吗？我弯了弯嘴角，这样的吗？那你可要珍惜这个时间好好准备作品了。他的笑顿时复杂了几分，带着些迫不及待和嘲讽。那月月姐可以期待一下，话说出口，他又好像想到了些什么，我忘记了。月月姐的话不见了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准备新的，真是辛苦了。一旁的明珂
原准备说些什么，最后还是被我拉住手腕，不用理他。没想到这反而给了白话酸言酸语的机会，我还以为月月姐心里只有嘉诚哥呢，原来啊，委屈的只有嘉诚哥。那副看不惯的表情真是让人哭笑不得。是吗？既然这么关心他，还能攀上陈心画室。我漫不经心地看了看自己手指，修长匀称。你别说，我再辛苦也比不过偷画辛苦啊。白话的眼神一闪，月月姐在说什么呢？你真的不知道吗？我摆了摆手，是啊，毕竟不是自己动手，但想要撇清关系，你觉得我会同意吗？十五姐姐，真的没事吗？明珂坐在我旁边，拧着眉有些担忧。不用理他，我捧着一杯柠檬水，他翻不出什么风浪了。可是小孩还是担心的不行，那模样实在可爱。我勾了勾手，示意他靠过来，给你看点东西。明珂当即蹭过来我身边，小心翼翼贴了贴手臂，再腾出一些空间，这种生怕被拒绝的样子很有意思。不过此时我要给他看的东西更有趣，足以安抚他此前的担忧。手机屏幕上恰好是画室全景，而很快一个人偷偷摸摸溜进了房间，拿下画架上的画，任嘉诚那把打开画室大门的钥匙，还是我和他谈恋爱那会留给他的。原意本来是希望他随时随地都能来看我，如今却成了完成这一局的关键。过去是他摧毁我，如今也是他替我推动这场设局。这个人，他偷了你的画，姐姐。我竖起手指住明珂的画，笑盈盈看着他。是哦，明珂。而那幅画本就是留给他们偷的。十六不论白话如何辩解，画作公布的那天还是来了。如我所想，白话交给赛事组的画是我丢失的那一幅。明珂也来得很快，他知晓我和白话的争执，也看过那晚任嘉诚偷画的监控。姐姐，原来是他拿了你的画去参赛。他说你有想过要怎么做吗？姐姐好心让他去画室，他还和那个渣男联手偷你的画。我在心里暗自感叹，那确实这一局不怕贼惦记，只怕他不偷啊。还好他真的敢要，更把任嘉诚拉下水，还省了我单独收拾任嘉诚的麻烦。何况在现如今越是闹得满城风雨沸沸扬扬，我越高兴。我在微博转发了那幅图并艾特白话，这是我的画，你不觉得需要解释一下吗？原本一些对他的夸赞和祝福立即变成利剑转向我。白话更是哭诉，月月姐你怎么能这么说，这是我的画，上面署名也是我。他在自己的微博列出作画思路，作画时间更是在陈心画室时，全程看来当真是跟我半点关系都没有，我看得只想冷笑。上一世也是这样的场景，他有思路，有明确的作画时间，还有署名，我百口莫辩，还被不知谁买的水军攻击泼脏水，舆论风向都站在他那边，除了我的家人也就只有一个人信我。而那个人的名字不出意外的出现在转发区里，就是转发内容让我有点惊讶。向月全球后援粉丝团团长，我早就看过这幅图，我看过，这行字随即淹没在一片骂声中。我转过头看向身边握着手机噼里啪啦敲字的明珂，唉，粉丝团团长，他打字的手一抖，手机当即掉到地上，清脆一声响。十七，虽然我知道明珂有关注我，但从未将他和这个人联系过，更何况此前问明珂的微博，得到的名字与这个也不同。然而时间一转，没了糟心的未婚夫，白捡了个小奶狗，小狗居然还是自己一直没忘记的人，实在是缘分。或许是为了转移这个尴尬的相认场面，他小声开口，
姐姐，你让我不要给别人看，我做到了的，我只是口头说，没有发出去，不凶我好不好？眼看着说话的声音越来越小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答。一开始发给他，其实也是存了当作证据的念头，也有一点想要利用他对我的好感来推动计划的打算。毕竟多一个证人，就多一些将白话打进泥里无法翻身的机会。但是现在我迟疑了，因为总有种践踏真心的罪恶感。没事的，我摸了摸他的脑袋，接下来看我的。明科当即满脸期待，拿起手机又进入大混战。我看了看他飞速打出的字，沉默了一下，开始翻自己的记录。毕竟证据只存一个哪里够，先前每天拍下的进度，每天上传的相册，再加之早有准备的微博仅自己可见，一项一项截图，加上微博页面重新打开的可见范围，风向顿时变了。所有在这些内容发送之前指向我的刀尖都回身扎在白桦身上，那些谩骂和怒火在得知自己被利用欺骗后更难控制。而这一切，白桦，你真的该好好体验一下。十八这场风波持续了很久，特别是我放出画室的监控录像后，简直一发不可收拾。任嘉诚因为没想到我会按照监控，那是一点没伪装，整张脸在监控镜头内清晰可见，辩解机会都没有。因为这个事，连带着任家的产业都受到波及，真是让人满意的一局。我坐在桌边，从日光大好到夜幕低垂，明科也在，全程安安静静陪着我，手上动作却不停。因为风向骤变，先前和他在微博互扯的人也成了被迫挨打，他还想继续，却被我拉住了。明科，我问你没有什么想问我的吗？他想了想，满脸懊恼，那个人还在骂你，我知道他说的是任嘉诚，他甚至还试图联系我，但我已经将他的联系方式一一拉黑，最终他只能在微博上发现，越是骂得难听，就越能证明这件事的真伪，也越能引导风向。这时候他任家都已经自顾不暇了吧，哪里还能去帮助可怜无辜的小白花呢？但我想问的并不是这个。我拉过他的手，看着他的眼睛，一字一句问，你就没想问为什么我准备了这么多吗？之前我告诉你，我专程等人来偷，你也没问为什么。这真的是令我感到非常奇怪的事，毕竟我以为他会指责我，可明科只是微微歪了歪头。这很重要吗？如果姐姐不这样，受到伤害的就是你了。如果不这样做，即便我说再多的话都没办法帮到你。我确实没有想到明科会给出这么个答案，他认为我自我保护是应该的，有防备也是应该的，而最让他介意的也只有别人在伤害我。希望姐姐一直好好的，平时没有发觉，现在明科拧起眉，哪还有那层小奶狗的伪装，他的眼神落在旁边冷冰冰的，只有看向我才是暖的，毕竟我也是有私心的。十九白桦的名声算是彻底没有了，刚要踏足圈子，参加的第一场比赛就闹出这么件事，他几乎已经没有未来可言了。可他来找我的时候发了疯一样，握着刀就要冲来马路这边。向月，你是故意的，你故意把话留在画室里，故意给我留机会让我拿走。向月，白话叫得很大声，明明赢的人应该是我。确实，如果不是我重来一次，此刻的他就是我，一无所有的就会是我。如今他失去了所有，未来，爱情，人生，沉默，按女主现在的模样，已经没有任何利用价值。一个合格的商人是不会再需要他的，他被所有人抛弃了，就像历史的镜子有另一面，我经历的他都会尝到。
包括死亡的降临。那把刀不会靠近我，反而是在他疯狂跑过街道时，熟悉的车出现，将白化的身体抛出老远。去死吧，向月，你去死吧，你让我的小白万劫不复，你也不要活了。不是，我不是要小白死，小白，小白。任嘉诚的声音在那边响起，从怨恨万分到迷茫，再到最后的惶恐。或许只有到这时候，他才会觉得一个人的死亡有多令人惶惶不安。这个世界原本的走向是引着他撞向马路中央的我，如今身份颠倒，倒在血泊里的变成了白化。而任嘉诚，他终于要付出代价了，故意杀人，死刑是免不了了。明珂伸手遮住我的眼睛，别看众人的惊叫声、车辆的喇叭声以及其他嘈杂，我就再也不能去注意了。我拉下明珂的手，转而挽住他，好，不负众望。明珂的耳朵又红了。后来我问他，如果那时候我没有证据，被大家骂，死的又是我，那你会怎么做呢？明珂说，我会给你找出证明清白的方法，还要把你埋在东边那座山上，给你修一个雪白的碑。我愣了愣，一时不知道说什么，因为在原著中，明珂经常去这个城市东边的山里，他会待在一个无名的血色墓碑前，一坐就是很久，而那个人会说这里埋着自己的心上人。历史翻转，此刻他坐在我身边，认真看着我。姐姐，但我不希望是这样，现在很好，你在就很好，我很开心，但我还是茫然。为什么是东边那座山？明珂愣了愣，笑得眉眼弯弯。3年前我和朋友们去爬山，遇到你在那里写生，那时你在画远处的雪山，这个事我确实有印象，甚至我记得当时在作画时听到身后喧闹声，我回过头，只看到一行人站在山路边交谈，其中一个人见我回头大声喊，姐姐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没有回答，所以我也不知道有个人自那眼记了我3年。一见之君记断肠，而此刻他说，后来我才知道，那时候摇摇眼，我已经对你一见钟情。晚安。